这刀，还不如再来步。小猴子，你果然有几分他的影子。既如此，行，得罪了。你想接他衣钵，这条路你也想做英雄，能脱身牢笼。他是石头里蹦出来的，你也罢，这般身慢，龙游浅水，虎落平阳。既寻到此地，你这猴子，真令我欢喜。当年他被押去斩妖台，刀砍斧剁，枪刺剑窟，毫发无伤。如今他却用自己换了你来，让我试试他有何不同。渡武穿云，飞洒天星。风起，动！神通不够，再不上前，这下你也想做英雄？这般身马，既寻到此，你想接他衣钵？你也想做英雄？神通不够。
没胆子。或者天！天上那些庸才，不如我者，胜似我者少。从前他在时，有他，值得一战。人造，天何干？今日不够尽兴。不如随我先回天上大醉3天，再大战300回合。这般模样的，果然还是这只猴子。你不在的日子，我每天都在想你。猴子，你还没用过这
真是个好猴子，既然帮你，便帮到底吧。菩萨，看刀！招式不好，就赢不了。太钝了，与你斗，还是这般费力损刀。这一把方好对你。石头就得。
死前报仇吧！我听见人讲说，这妖精比你有钱呢。我老孙比那王位还高千倍，他敬之如父母，视之如神明。你怎么说出唯独二？望如来方便，把松箍咒念一念，退下这个金箍，交还如来，放我还俗去吧。大肆圣旨，怪我看了看伤外法之官，让何罪？我小金子都记。那怪说有些认得我。想必不是凡间的怪，多是天上来的精。好好，大家散伙！睁开你的狗眼，这就摘下来给你看看。是，他赢了。我遣众兄弟一路侍你，就是为了这一刻。那一战后，直到今日，我才明白，一世名锁不住他，一道孤困不住他，以肉身之死换意念永续。但愿你不会辜负他。我心结已解，你的路才刚开始。
若他能从那幅画中出来，这天命又该作何说法？我不过是个卖卦之人，卦象如何，天命便如何。未来之所以是未来，在于未定，未定之事，天也难算。天命即因果，前因既定，谁也逃不脱后果。我算不出来，无非前因知道的还不够多。哎，这世上竟有先生算不出来的事情，好事，好事。